幸运之神眷顾，让疾病奇迹康复。肺腺癌的患者，他的邻居是一个医生，刚好有一个新的药物要临床试验，唯一100%肿瘤完全不见。这么厉害，100%！每次来急诊都是触觉，诉求就是绝对不坐位置。有一次他昏迷了，他坐位置稳定之后，他是住到交病房，他自拔那个气管插管，就没想到在2年后一检查，他说的黄疸指数就降到正常。天哪，你是怎么办到的？这个好神奇啊！今天晚间9点，妈妈好神，东森超市33频道。